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两位查甫人坐咧饮咖啡，向向一位穿红色衫的姓赵的嫌犯徛起来，提起做手枪，向边啊细林的查甫人的头壳开一枪。细林的查甫人当场倒伫涂骹，不过姓赵的嫌犯又开一枪了后，用剑离开现场。光头白日开枪杀人，好警方随到当下广场的大楼抓人。犯嫌就是可能经济状况不是很好，跟死者借钱。他因为可能年关将近了哈，被害人向犯嫌那个索取，就是大概几万块的金钱，才引起的杀机。欠钱无在条线，竟然就直接开枪杀人，阁发生伫过年之前，这是维护村安重点的时间。不过市长罗秀燕讲，这只是单纯个人的冤仇，阁强调警方干呐用三点钟就破案，达咧鼓励。他们快速迅速在短短的三个小时就侦破案件，所以从这个地方可以看得出来台中市警察局高度打击犯罪的一个能力哈。虽然卢秀燕一直强调破案的速度真紧，不过在过年之前光头白日在街路开枪杀人，要是引起未少人质疑台中市的治安敢是倒红灯。将回应刷落来会进行一系列的治安维护措施，让大家会当过好年。